车那个车，我挂车那个地是他躲在我车里边，我问他也不知道他是谁，他也不说话，我就藏在轮胎上，这么小的位置你怎么藏得住？你演示一下，看一下。当时你就这样藏啊？师傅，你是怎么发现他的？我就感觉车有点不对劲，一想看一下，我又到这个地方，我这样一瞅，我感觉不对，有东西。因为我昨天才检查的车，我一看是个小孩，我就说没问题，我说你出来吧。你还好啊？你講版咩嘢啊？啊？你講版咩嘢啊？可能需要地工位啊，地工位啊。然後還有那個皮肉351，因為帶刺啊。这个、你还好啊？你講版咩嘢啊？啊？你講版咩嘢啊？可能需要地工位啊，地工位啊，就愛接近我控制。你幫我檢查，冇緊。呆滞。然後還有那個皮肉351，你怎麼發現的、啊？來就我看呀，那我感覺怪怪啊，我感覺啊，因為他我的家裡學藝，這個類似的調查的現象啊，我見到你的，他是維持這個動作，維持這個動作，一個是一點僵硬，心臟的血液凝固，有可能哦。你就是已經無法度傳遞訊息啊。对啊，我会帮他找啊。我还常客对。